你有睡觉时被自己打呼声吓醒的经验吗？我们提供3个方法帮助你去解决睡觉打呼的问题。第一个，减重，因为我们肥胖的患者啊，他呼吸道周边的脂肪堆积，容易使我们呼吸道变窄，空气就会难以流通，进而导致打呼。根据临床的观察，只要适当的减重啊，我们减少了因为脂肪堆积而产生的呼吸道压力，打呼的状况就能有效的改善哦。第二个，侧睡，我们仰躺的时候啊，舌头容易往后去压迫到呼吸道，我们可以改成侧躺的姿势睡觉，就能避免这样的情况发生了。第三个，睡前不喝酒，酒精会暂时降低我们呼吸道的肌肉张力，所以睡觉前最好不要喝酒哦。打呼除了影响生活品质，也可能是罹患疾病的一个警讯，像是睡眠呼吸中止症、鼻部或扁桃腺的问题，甚至也有可能是跟其他的内分泌疾病有关。如果你长期都有打呼的症状，而且迟迟无法改善，那我们就要特别注意喽。如果有更多减重相关问题，欢迎你到初日诊所找医师和营养师咨询哦。